现在都2025年了，还有加油站有这套路忽悠人呢。我今天给大家曝光一下啊。美女，咱还挺分儿的，这是营养器让它憋的，你这么开的，你就容易拉杆。我们这样正好有活动，你加2分油得加10块钱，就赠送你一个燃油宝。不用，我就加油就行了。大家注意啊，刚才那是加油站常用的一种创收套路，打开油箱盖，呲一声，听着啊是挺吓人，其实根本不是病，可别被忽悠花钱加什么添加剂、燃油宝，因为汽油它本身就会挥发，油箱里呀晃呀晃呀，汽油蒸汽不就多了吗？碳罐啊一时之间吸收不完，里面压力啊就会升高一点点，一开盖肯定像你高压锅似的，呲一下是很正常的现象。但如果发现加油枪老是跳枪，或者是加几下就停，根本加不进去，或者油箱盖特别难拧开，像吸住了似的，那可真是碳罐或者是电磁阀堵了，那会儿再去修理厂检查更换也不是。快把这条视频转发给你开车的朋友吧，尤其是新手司机，特别容易上当。